来看以色列甲哈马斯的停火协议19生效，哈马斯放出3个查某人质来交换以色列90个巴勒斯坦的犯人。另外有几啊万个有落无厝的巴勒斯坦的人，嘛要回去故乡咯。头一批送领导救援物资的630多台卡车，嘛进入加沙走廊。在以色列国防军的护送之下，和哈马斯拔起关471天的3个女性的人质，戈兰斯坦布瑞特、达马里得到自由的第一站，就是去以色列南部的病院接受健康检查。看到真久无看到的亲人，将激动男做伙欢喜甲哭。医方初步检查过后，对外表示3人健康状况正好。不过达马里被绑票迄一天失去2支镜头啊，倒手明显因看到目有水泡。I'm happy to report that they are in stable condition that allows us and them to focus on what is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for now is reuniting with their families. 以色列电视台专程直播人质得到释放的过程，特拉维夫国防军总部的广场有几啊百人透过大荧幕咧看，人质出现的迄一刻，现场响起闹一个欢呼声。以哈停火协议第一阶段，哈马斯每释放一个人质，应交换30个以色列手头巴勒斯坦犯人。20透早1点，90个巴勒斯坦人坐红十字会巴士计条送离西方以色列奥夫加加。车队驶至贝图尼亚时阵，现场大批群众响起闹一欢呼声，街路各放烟火。每一个行出巴士的人，无论男女老幼，拢被当作英雄对待。另外一方面，几啊万有落无厝的巴勒斯坦人19开始启程上北，重新面对一片如苍惨家园。还有第一批运送人道救援物资的630多台卡车，在迄一天也顺利进入加沙走廊。公视新闻王慧文报道。